啊，泳儿，我想问下你有冇玩过老师话呢个游戏啊？梗系有玩过啦，老师唔单止同我玩过，老师话连屋企人都同我玩过，妈咪话同爹哋话添。咁睇嚟你应该好熟悉呢个游戏点玩啦。咁你又知唔知道老师话其实源自一个外国嘅经典小朋友游戏，英文名叫 Simon Say， 即系西门话。咁我就唔知啦。不过玩唔玩呢个老师话嘅游戏都好，同个仔听到老师嘅指示，都应该自动自觉去遵从，就好似佢哋咁。老师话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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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马仔。小雅姐，好老师。小耳朵，留心听。小耳朵，留心听。小嘴巴，要合上。小嘴巴，要合上。小手板，放得上。小手板，放得上。小腰板。小腰板，腰挺直。小脚板，放地上。小脚板，放地上。哇，犀利啊！老师说话嘅力量真系好大啊！泳儿，我哋呢班乖同学后继有人啦、啊，你睇下我哋嘅小师弟同小师妹。他们课堂常规做得几咁好 ，Wonderful, Perfect, Excellent。系啊，因为他们是史超云。